这个故事呢是一个网友分享给我们的，说是他只要一出差，母亲就会咳嗽，后来觉得不对劲，半路回去看了看，结果就吓了一跳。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这是一个网友分享给我的故事，接下来我就和大家好好说说吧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呢是家里的独子，从小到大都是被妈妈宠着长大的。但我这个人呢没有被宠坏，长大之后呢还找了一份比较好的工作，唯一的缺点就是我经常会出差，所以我父亲走了之后呢，我也没有多长时间待在家里能陪陪母亲。这去年过年的时候，我就领了一个女朋友回来，女朋友呢长得也不错，浓眉大眼的，身材也比较好，主要看上去比较乖巧。这个女孩呢，她是我的高中同学，我们俩在一次同学会上认识的，之后呢也就在一起了。当时我妈妈看这个女孩也挺好的，外表看起来也很不错，也比较听话，最主要的是家也离得比较近。我就跟我妈说了，我们家也就这一个男孩，以后房子也肯定都是我的。现在工作1个月也能挣个10000把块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结婚以后肯定也是不愁吃穿的，就算你不出去工作，我也养得起你。当时我妈呢也是非常喜欢这个女孩，她就巴不得我赶紧把这个女孩给娶回家。所以我妈她就直接问我老婆说，你愿不愿意跟我儿子结婚呢？当时我女朋友也是扭扭捏捏的，好像很害羞一样说，那今天到你们家来过年了，那肯定是愿意跟你们在一起的。那就是说关于要什么时候结婚，我要看一下我妈妈她是怎么安排的。所以当时我妈也就说了，为了能早日抱上孙子，也是早点帮我娶媳妇儿。他看见老婆感觉有答应的意思，就想着赶紧抓紧时机把这个婚期给定下来。有一次呢，我女朋友在家里面看电视，我在厨房里洗碗，我妈就赶紧跑过来找我说，你这个女朋友还不错，如果你觉得行的话，你们就赶紧把这个婚给结了。你看你年纪也这么大了，也有个28、29岁了，要是结婚的话，我们明天或者后天就去女方家提亲。我妈说她对这个老婆也是很认可的。我说那肯定的，要不然我怎么会把她带给你一个呢？所以当时我见我妈这么喜欢她，我就说了实话，我说这个婚肯定是要结的，要不然我也不会把她带回家来见你。只不过你现在是不是太着急了？你也才刚刚见过她，你就想着提亲。我妈就说自己终于要有儿媳妇了，我能不着急吗？你这么大岁数了，好不容易才带个女朋友回家，还不想着赶紧结婚？要不咱就直接上女方家去提亲，见见亲家。我妈非常重视这些事，便马上的跑到人家家里面去提亲了。我女朋友他们父母那边呢，之前也给她介绍过相亲对象，不过她都看不上人家，最后那些相亲也都黄了。而这一次他们在了解我们的情况之后呢，觉得我虽然是个单亲家庭，但家里面条件还不错，最重要的是我老婆也很喜欢我，于是我们就成功的在一起了。在得到了家里人的祝福之后呢，就结了婚。但是结婚以后感觉一切都变样了，结婚没多久，我老婆她就原形毕露了，早上睡觉能睡到11点多，中午呢就简单吃一点，到了下午就天天在家游手好闲的。吃完晚饭呢，她平时会出去玩一会儿，可是一玩都玩到11、12点才能回来。那段时间呢，我又不是经常在家，而是在外面出差，所以家里面的情况我也了解的不多。我妈呢本以为我娶了个好媳妇儿，自己就能够享享清福，但这个媳妇儿娶回来之后呢，什么事都不干，天天衣来伸手饭来张口。她还嫌我妈做的不好，有的时候还会骂我妈2句。有一天下雨，我妈不小心着凉了，一直咳嗽，就咳了有个6、7天，我媳妇儿也不说带她去看病。有一回我出差回来，在家待了2天，2天后又准备走。我在家这几天，家里面的状况可以说就像在演戏，表面上我老婆就特别勤快，什么洗衣服拖地她都是自己来，但在背地里她就跟我妈说，你这个老家伙，你别想告状，你要是告状了，等你儿子走以后，我看我怎么收拾你。所以我在家这几天，我妈也什么都没有跟我说，直到我走了，我妈她才轻轻的咳了2声。我当时就很奇怪，说怎么没见2天就咳嗽了，今天她又咳了。当时我就问我妈说，你怎么还在咳嗽呢？然后我老婆就在旁边赶紧解释说，没事，就是简单的感冒了，我等会儿给她买点感冒药吃一吃就可以了。我当时也没太在意，认为只是个普通的感冒，于是我就跟他们告别了。我一走，老婆就立马显出了原形。她平时不出门的话，就是躺在沙发上嗑瓜子看电视，而我妈呢，不是洗衣服就是拖地做饭，跟个保姆一样。
有一天呢，我妈跟她说没有买菜的钱了，她找上我老婆，我老婆说了，早上不是给了你10块钱吗？这么快就花完了。我妈呢心里面也是非常委屈的，她就说早上10块钱就买了几个鸡蛋，还有点水果，现在家里面都没钱了，我也没钱，只好找你要了。我老婆她就气不过，心想的这个老太婆花钱也就太厉害，所以她就直接说没钱你也别买了，今天晚上我也不在家吃饭，在外面吃，你自己就看着办吧。于是到了晚上，她就真的自己一个人出去吃了，就留下我妈一个人在家里面。可家里面没菜又没饭的，我妈呢她只能啃2个馒头，她身上也没钱去买菜。但是我这边呢，我妈她啃着馒头的时候，手机突然响了，是我打电话给她，然后我就跟她说我老婆电话也打不通，所以就打到家里来了。我过会儿要回来拿一些文件，明天我就回来取一下。我妈她当时也是非常高兴，因为终于见我回家了。然后晚上我老婆吃晚饭的时候就回来了，第一时间就是问我妈我有没有打电话回去。我妈也不知道该说什么不该说什么，她就说没有。她如果要说真话的话呢，肯定又会被骂，说不定还会被揍。所以我妈当时就摇了摇头。第二天我回去了，不过我回去的也非常匆忙，拿了几个文件就走了。但这次走的时候，我妈她还是又和前几天一样咳嗽了几声。我就觉得不对劲，这都好几天了，他怎么还一直咳嗽呢？我就越想越不对劲，我就想了，难道老婆没有带他去看病吗？当时我走出去没走多久呢，就转了回来，然后站在家门口偷听，结果听到屋里面有吵闹的声音，然后我把门一开，惨不忍睹的事情就发生在我眼前。我看见我媳妇儿把我妈摁在沙发上面打，而且她嘴里还在那喊着说让你咳嗽，让你咳嗽。我说让你别出声，你就是不听，今天非打你一顿不可。我妈呢就一直在那叫着说没有，只是憋不住了。看到这一幕，我顿时火冒三丈，我就抓住我老婆的头发把她拉了过来。我说你给我滚，你居然敢打我妈，我平时供你吃供你喝，就是想你能在家里好好照顾我妈，你倒好，你不但不照顾她，反而还打她，你赶紧给我滚，有多远滚多远。事情变成这样了，我老婆她也就索性不装了，她就直接说我告诉你，要不是当初看上你们家这套房子，看上你这个工作，还有你人老实，我才不愿意跟你过呢。再说了，你长得又不怎么样，我愿意嫁给你是你的福气。我当时气的就直接拽着他往门外推，我说让你滚，我1分钟也不想看见你，咱们明天就去离婚。说完我就把家门给关了。回来之后呢，我就拉着我妈的手，非常惭愧自责，我说妈，对不起，让您受苦，我真不知道这个老婆她是这样的人，要是早知道的话，我肯定不会娶她的。这个时候我妈见我把老婆赶走了，她也赶紧劝我说，老婆有再大的错也是你老婆，你这样把她赶走了，那你以后就没媳妇了，你都这么大岁数了，经不起折腾了。但是呢，我并不在意那些，我心里嘛就这一个嘛，老婆可以再找。所以当时我就对我妈说，你不要担心这么多，老婆的事情以后再说，缘分到了自然就能找到老婆，要是别人对你不好的话，我宁愿这一辈子都不娶老婆。后来跟老婆离婚之后呢，我还是一个人在外面打拼，我妈呢她就是在家里面等着我，每次回来最起码有口热乎的饭吃，有一个爱自己的人在那迎接我，其实幸福就是这样。屏幕前的你们对于这件事是怎么看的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次再见。